从始至终投身曹刘孙三家的嫡系陈属。先来盘点曹操陈属，夏侯惇、曹仁等宗室八虎旗必然是嫡系部将，而五子良将中仅有乐进一人，五大谋臣中荀攸、程昱两人，还有曹操忠心耿耿的护卫许褚，曹操提拔的李典、贾逵、王陵三人，荀彧举荐的戏志才、杜基、钟繇三人，曹操征召的蛮宠吕虔两人，曹丕征召的郭淮，主动归附的李通，另外司马懿也在嫡系陈属之列。再来盘点刘备陈属，自涿郡开始相随的关羽、张飞、简雍三人，徐玉任上追随的陈道、孙乾两人，三顾茅庐请来的诸葛亮，荆州任上前来追随的魏延，以及刘备收养的义子刘封，荆州任上征召的马良、马谡、陈震三人，随刘备入川的蒋琬，随关羽镇荆州的关平、廖化两人，为刘备断后绝子的傅荣，入川后征召的费祎、邓芝、张逆、马忠、吕凯、张翼等，而庞统原属周瑜、公曹，因此不计算在内。最后盘点下孙家陈属，孙家由于早早的一统江东，其后疆域基本没有太大的变化，因此部将陈属相对稳定。除甘宁以唯一的非嫡系部将身份入选十二虎臣外，其余十一人均是随三代英主征战的嫡系部将。此外，太史慈原随刘繇抗衡孙策，于藩随王朗外，其余人也基本都做到了从一而终。